完全是什么都看不到，你不知道前面到底会发生什么，但是就这种未知感也会让人觉得很刺激。川西线上海拔5000米的湖泊，走啦！如果有时间的话，可以看一下川西线，然后看一下这种海拔5000米的湖泊，就这种很洁净的感觉。小红书。